室内展览中，每个作品非常的多样性，结合雕塑、装置、插画及影像等方式，每个作品都以可爱有趣的造型吸引小朋友的眼光。而室外展区是以互动游戏方式。这次展览不只能欣赏作品的美感，同时也表达动物与人的各种情感关系，希望传达友善动物的观念。来看动物的展，有看到哪些比较没看过或比较精彩的没有？绵羊还有12生肖拟人化，动物的艺术品，然后就是能了解一些动物跟人类的关系，很好玩。你有看到一些什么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吃人的鹈鹕，还有吃太饱的羊。因为动物它们非常亲人嘛，然后现在小孩都会狗狗猫猫啊会养，会都在住在家里，所以小孩在拟人化的过程当中，他们会觉得更熟悉跟他们的互动性。因为小朋友的参与度很高，然后他们的认知都透过游戏来带动，所以他们有参与之后，就会让我们这个艺术展览或是小朋友的天地就会延伸，这是非常棒的一个地方。这次亲爱的动物们展览是以动物友善与环境永续为主轴，结合11位关怀保育以及钻研动物创作的艺术家作品，分别有动物个性及色彩与人的关系，以及台湾特有保育动物的介绍。除欣赏创作之美，也深具教育意义。亲爱的动物们，其实主要就是以动物友善跟环境永续的一个议题作为一个规划的重点。那我们这一次呢，展出总共分为5个展区，那我们分别邀请了11位的艺术家。那这些艺术家呢，他们长期就是在观察动物的一个保育的一个议题，或者是他们是本身以动物作为一个创作的一个形式，所以在这5个展区中，我们分别让孩子有不同的一个体验跟方式。那101的展区主要就是以从想象到拟人的一个陪伴作为一个主轴，来让孩子去了解动物从早期到想象的一个方式，跟之后跟人的一个亲近陪伴的一个演变。那在2楼201的一个展区，我们主要就是呈现的是台湾的22种的濒临绝种动物，以及动物保育的一个议题。而美馆亲爱的动物们特展，让小朋友感受艺术家与动物间的关怀与理解，进而能有更多的同理心，共同营造一个对动物友善的生活环境。记者钟恩成采访报道。